大家好，我是安啾。万圣节快到了，耶、yeah, ！有没有很兴奋啊？我是没有啦。Trick or treat, Happy Halloween, 耶、yeah! ！我们今天来玩的游戏是那个加菲猫鬼屋，是我国小玩的游戏。其实刚是有 bug 啦，我发现刚有 bug， 所以害我又重玩了。我觉得好伤心哦，好难过、啊。那我们快速的重玩吧。这游戏的目的呢是要找到七件宝物，对，然后还有不要太被惊吓，不然的话那个惊吓值满了你就 game over 咯。那我们现在先拿骑士，我怎么每次都被吓到啊？我明明就刚刚玩过了。那这边旁边右边有什么？哦，这边有绿色钥匙，然后红色钥匙还没有拿。好，那往右边走。走，不会一直很想加速吗？觉得他走得好慢、啊。那我们先上楼，哦，我们还没拿蓝色钥匙，先走右边的门。嗯，啊，这蛮恐怖的。哦。我们找到什么？那是什么？那是广告？什么？你居然是广告，气死我了！哦，有钥匙，哎，这里可以点啊！啊！哎呀，气死我！那我们先进去。哦，嗯，床可以点吗？哦，柜子，嗯，可以走到右边去吗？可以耶，嗯，这什么？嗯，我打开了什么？我有听到门的声音，嗯，好可怕、哦！哎、欸，嗨，老鼠 ，You give the chat to the mice？ 哦，什么？哦，不是广告啦，这就是我们找的宝物，原来是宝物。那我们出去吧。不要吓我。那我们走到浴室了。啊！哎呦，我打开这没有好预感嘞。我觉得你还比较恐怖。哎呦，烦嘞，我们。那我们可以出去了吧？这应该没有什么值得留恋的地方了。哎、欸，还有上面，然后刚是阁楼梯子跑下来了吧？那刚进来过了，那我们就上去探看一下啦。哦，这感觉，这应该不能跟他讲话吧？哦，这什么？哦，我知道哎、欸，我可以跟他说我知道吗？这我国小就玩过了。这个是 G A， 这是 F I E L D， 哎啊，忘记加 R 了啦，怎么办？可以插进去？等一下再一次 ，G， 然后 A R F I E L D， 这是加菲猫的英文哦。那我们达到了，耶、yeah, ！又得到一个宝物，现在剩三个宝物。嗯，哎、欸、啊，这边走不过去了，那我们回去吧，走回去哦。要不要跟他讲话？他应该不会吓我吧？我可以相信他吗 ？OK， Bat can spell 哦，我已经跟 help 他们了，感谢你的帮忙。那我们可以下去了，我们楼上都探索过了。我们往右走过吗？往右走。哦、oh, ，nice and warm， 非常的温暖。欢迎欢迎欢迎，绿色门开了。哦哦哦，怎么了？啊？哦、oh, ，这是记忆游戏吧？喇叭，八不八。八五八，
哦，这么简单。你们会不会觉得很无聊啊？对不起啊。我之前玩那个唱歌怪兽啊，这个就可以赚宝石，我玩得很痛苦啊。这我超会的啊，驾轻就熟。哦，等一下我就按错啊，那你们会不会笑我？哎呦，很累，我有点忘了，怎么办？来救我，我有点忘了。这样子吗？哦，聪明哦！哦，我过了，耶、yeah ！超聪明的我，耶、yeah ！又找到一个宝物了，那我们可以出去啦。那所以这边也探索完了，那我们就剩下哪里呢？嗯，我好多东西还没有拿哦，所以先往左走。哎，我刚刚左走过吗？好像有哎，那先往前走好了。这边有书柜。书柜，哦，哦，这是什么？这要排吗？这要怎么排啊？嗯，这我真的忘了、欸。这要怎么排？先不要排好了。先不要排，嗯，这个，哎、欸，我不要相信你们，一定是中间这个。我们找到手电筒了，这边有洞哎、欸，老鼠洞。嗯，然后感觉这不能开。红色的钥匙，好。那我们再往这边走。然后进去，红色钥匙进来了，用滑行的进来。6 1 9 7 8，6 1 9 7 8。哦，我没有找到一个宝物，现在剩两项了。那我现在怎么办？要干嘛？没事做哎、欸，手电筒是要弄用哪里的、啊？手电筒是要用哪里的嘞？哎呦，嗯，接下来要做什么？走出去，好像右边有花园，我们可以从这边走。从这边，哎、欸，走到一个铲子，还蛮可爱的。有铲子可以干嘛？铲子要挖哪里啊？嗯，有地方可以去吗 ？Hello， 哎哎、欸欸，这边可以走哎、欸，可以走哎、欸。哦，到此路了，走这里。好恐怖哦！哼，好长的路哦。我又回不去啊！嗯，那我干嘛了？现在干嘛？啊啊，只剩一个。嗯，哎呦，那现在干嘛啦？哎哎，那我要怎么用？我不能挖，什么事都不能做哎、欸。只能让我被吓而已哦！哎、欸，这边有，这边有，哦哦，气死我了！那我们可以挖这里。你这样是盗墓哎！耶、yeah, ，我们剩下一个了，好 happy 啊！一个应该就是那个吧，书那边的，就是书要排书，我觉得应该是要排书。那我们现在来排书的顺序。先从 B 开始
A B C D E F G G， 然后 H I I J K L N N O P O P Q R S T， 哎，结束了，我还没唱完，我一直会想按 A W S D。好，往下，有地牢，哦，被锁住了，哦，有人，嗯，啊 ，Hello， Something happened in the chicken. I'm so hungry. 他说他很饿，想要吃点马芬。里面有东西，有最后的宝物。这里会吓我。没关系，我额度还很多啦，尽管下，没在怕。 Chicken， 我们的 chicken 在哪里啊？ Chicken， 我们的厨房，这是 chicken 吗？感觉不像啊。让我们请 Google 小姐演示一番。 Kitchen， 厨房。 Kitchen， 厨房。大家记起来了吗？不要再搞混咯。这里就是餐厅。哦，这算厨房吗？这应该是厨房。哎呀，这是厨房吧？哦，这打开了，耶，我们找到了。那我们就拿回去给他。哎，坐得好近哦，这么贴心的设计，给他吃的。Thanks。还 looked inside the fireplace yet？ 没有哎，我没有看过那个壁炉里面。他叫我去看吗？好。哎，真的火熄了。哦。可以用手电筒啊！哎哎，怎么出来了？怎么出来？耶！我们就莫名其妙破关了，我们吃饱啦！谢谢大家的收看，那我们下次再见了，拜拜。